下去你会卡一下。拜拜。我以前也这么想过，然后为什么剪的？因为拍照呀，没有办法，非要剪头。拍照要短头发吗？就是。没事，就是啥时候不拍就可能自己。他们在哪啊？我们去香格里拉嘛，先。我先去香格里拉。啊，我头发前几天已经快去走了。这走错了，这边。左啊，左啊！那这样，那这样，能不能你、啊？我穿着走。就叫你不穿衣服。喂，咋的了？咋的了？你说？走了。你等会儿，等会儿，过，等会儿。哦，急到了，拜拜。什么 WiFi 啊？他们说 WiFi 信号是什么意思啊？啊？他们说 WiFi 信号是什么意思啊？不知道，听不懂。哦。啊，就从高到低是吧？然后就这辆488是那个人的。对了，走啊。我也不知道。哦呦，那边还有辆法拉利呢。我在香格里拉，香格里拉，香格里拉，你来吧，香格里拉在门口。哎，在这你们那房子接你知道吗？我要不下午的呀。我他妈开 P1 的，我怎么能跟458一起玩呢？对不对？我他妈太冷了。我穿个衣服啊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那个衣服在前面箱啊。膨胀了，膨胀了，膨胀马上走。来了来了，他来了，朋友来了，朋友开什么车来了？我在那个香格里拉在门口啊。你看，这是我原车漆。橙色。
到时候这个颜色腻了，我们就撕成橙色的，好不好？什么科？法拉利。不好啊。哟，可以啊！我靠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一个人是吧？嗯。等一下，我妹妹坐你车啊。我妹。妹妹谁？哎，走进去了。等一会儿还有一辆赛道的小牛。你几个人？一个啊？还有一辆四五班的，在停门口边上那辆。哦，四八八。现在是我朋友，也是个也是个男。啊？你是个男，他们有七个颜色。他搞租赁的，哦，他在吃牛排呢。这你能不能？可能很快就死。你去干啥？我们四辆车，啊？还有谁？还有那个跳蚤的小牛。一个赛道的小牛，你就没了。我跟最后面啊，你们开前面，我跟着你们都，好吧？你让小牛开前面啊？你让小牛开前面。赛道的小牛。是不是橙色的？哪个？是不是橙色的小牛啊？不是，黑色的。萧山的，他不出来玩的，一个小孩子。这样。国外留学回来的，看我直播的一个水友。哇操！这个车开出去，别人不认识呀。谁啊？这个不行哇！开到路上，别人不认识呀。低调，低调，低调。真的。坐你车好了呀，坐我车。我车我女朋友在啊。那你让那个人带吧。坐小牛是吧？啊，行了。你还要多久啊？青岛这边也挺多的。把我一升起来啊！等着，看着啊！别升了，好，那就不升了，要不升了，这是不是升太多次容易坏的？我的 P1 尾翼竟然升来升去，是不是容易坏的？不会吗？不会，你买个银宝吧，买个银宝。一般只有这个车哪个车？别的车要赶，保安要赶。保安要赶的。还有清理，主要升起来开不方便开，懂吗？升起来开贼难受，你知道吗？把它变成手自一体了，就手动挡了，咋啦啦，我还得换挡，反正麻烦死。可以升个小尾翼啊，小尾翼没有，我觉得小尾翼还不如不升的好看呢。我觉得小尾翼还不如不升的来的好看呢。来了来了来了，感觉好像听到什么车的声音了。来了来了来了，他来了。来，兄弟们抽个礼盒好吧，抽个礼盒155啊，155抽个礼盒来了。很响的，我跟你讲，这台小牛，超级响，这台小牛。他不改排气都很响，巨他妈牛皮。
我那朋友在放牛，本来还有。就这辆，对。你们这边什么聚会啊？马上走了。我想朋友他在路上马上就把旁边那个车。什么车？不是有辆跑车的吧？不是跑车，他来找我。哦，你副驾驶有人是吧？啊，对对对。好，好的。那他妈的王元明只能坐你车，他副驾驶有人。那怎么办？那等一下你走的时候再说呗。我想看你车。看我车啊？等一下啊，我开个钥匙啊。王元明坐都没钥匙坐，尴不尴尬？开了。太帅了，真的！太帅了是吧？这气场有点真，神车就是不一样。哎，可以了啊，牛逼啊！你朋友男的女的？啊，女朋友男的女的？女的，嚯嚯，厉害了厉害了。门关了。说实话，这车就是壳帅，你说真的开的爽啊，其实就一般了。赛道版本很硬的，悬挂都调的很硬，硬的要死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辆赛车呀，民用版的赛车，我天哪！帅是确实蛮帅的，还有一辆门口那辆488，等他到了我们就等你朋友到了，等他来了我们就走了。488这样的话是 GTB 是 GT 车呀，就 GT 型车，很舒服。我那个也很硬。嗯。你那个吗？那也是赛道的呀。对呀、啊。悬挂特别硬。你来了吗？我们都到了。王多鱼，我跟王多鱼说一下啊。哎，王多鱼呢？哦，王多鱼，哦，你还知道在叫你啊？怎么办呀？你没地方坐怎么办呀？他们都带了妹子啊，各你只有一辆。那。那怎么办？哦，先回去那个。我就是想过来蹭个饭，然后没想到没蹭到，能不能把美颜给我一点？六三怎么办？要不你跟王源先去我们家待一会儿。去我们家？啊，王源可以在我们家播新秀啊。那你叫那个小天把他送过去，要不小天。我们这几个大男人没关系的。人家都有妹子，你副驾驶。我不需要妹子。我觉得你需要。我不需要。你需要。你觉得怎么样？王源去我们家播新秀。我觉得我一个人回去 OK 的。我不需要妹子的，对不对？不用跟六六三一起回去。我跟你讲，不用。我跟你讲啊，不需要的。怎么样？不是我说可以把那个小天叫出来，然后带那个王源一起。小天要做场控啊。对啊，小天要做场控呢。呸！不对，我帮谁说话来着？等一下，不是，你就想跟六六三去我家是吧？不是，我是说我可以一个人回家播新秀的。啊，是吗？嗯，你不可以。我可以。啊，你可以是吗？那我就不跟你说话了啊，那你走吧。嗯，好。你到底想不想去吗？我们就逛逛街，我就回来了。
你在对着我、啊、没有对着你，我在对着我自己。 啊在这寂寞的深夜里不带六六三逛街怎么行啊？不带我嫂子逛街不可能。你说他们感觉续费啊，他们都说带。那王源，那王源你先坐下那个副驾驶吧。我去感受一下是吗？不是，你先坐下那个488副驾驶，你可以坐488副驾驶，这样可以坐一会儿。当然如果他走的时候到时候再说嘛，他走了我们就散了嘛，好不好？那不是我直接回家播新秀不是一样的？我还播新秀吗？对啊。那好吧，那你回家播新秀吧。那你东西呢？咋了？这根本就没、啊、可以走了是吧？等会呗。我啥都没带。不是，我想坐一下 P1 的副驾驶。你坐一下呗。等一下，你不如坐我看一下。什么？我想。那个到了吗？还有他来了吗？放我看一下吧，这太贵，我不敢坐。要不挪？你不要给我开，我怕给我坐坏了。不坐啊？车那么贵啊！我门口那个有个妹子的，那个她在吃牛排。等一下啊，问一下她啊。过来了。她来了。好的，我们在香格里拉这里等你啊。哪家是爸爸的？哦，他搞租赁的也是啊。就急。啊，他搞租赁的。听，我记得好像是搞。等一会儿啊，他那个人马上就来了。啊。可以啊，带了个妹子，我带六六三啊。那王源怎么办？王源怎么办，兄弟们？王源，小王源怎么办？王源回家吗？哎，王源不要了，那不太好的呀。这么真实吗？我的天，你们！啊，你们这么真实吗？大家抽一下礼盒啊，这么真实吗？那回家播新秀吧。王源，那你回家播新秀吧。那我找我报销啊，车费啊。行啊，来回都报销吗？报销。好，先现场转吧，我看你那个一会儿我会给你的啊。行吧，你没有包是吧？没带包呢。哦啊，拜拜，走啊，手机要没电了，可以彻底充，我这个也要没电了。马上，兄弟们啊，潮牌衣服免费抽奖，大家可以加一下微信号，叫做 KDV18234。兄弟们，买不买都没关系，加爆了就完事了啊！加微信免费抽奖，然后现在给大家抽一个弹幕红包，啊，等会抽吧，等上电视抽完吧。KTV18234 啊，同款衣服免费抽奖啊！走，王源，这里有车，你自己上。王源，这里不是有车吗？啊。出租车吧，上吧，到家跟我说一下啊。